等孩子两双岁后，你会发现孩子居然不喜欢走路，就想着要大人抱。不管大人累不累，孩子就只管自己的需求。那为什么孩子明明会走路了，却还只想着抱抱呢？小编今天给大家整理了一下，主要是以下几点。一，妈妈的怀抱是最有安全感的。实际上，孩子会走路还是要妈妈抱着的原因，是他不舍得那份安全感。尤其是处于一个新的环境时，面对陌生的人和场景，宝宝一时间难以适应，会感觉到害怕。他会钻到爸爸妈妈的怀里寻求保护，这个时候怎么能忍心拒绝呢？二，被抱起来时会看到不一样的风景。试着蹲下来，用孩子的角度观察面前的事物，我们会发现孩子看到的画面跟我们是不一样的。很多宝宝喜欢被举高高，骑在爸爸妈妈的脖子上玩耍，正是因为高处的风景不同。三，孩子的体力有限是真的累了。虽然宝宝学会走路了，但是由于年龄小，他的体力不如成年人。同样的路程，大人可能没什么感觉，但是孩子走起来是真的很累，尤其是在旅行时，路途遥远，加上新的环境，会让宝宝更加依赖大人。知道以上三点原因后，是不是很舍不得拒绝孩子抱抱的要求呢？听完小编说的这一切，家长都明白了吗？如果还有什么疑问，欢迎在下方点赞留言哦。